你心内是不是有一首歌，写着台湾的好料理？这样还有救吗？有，还有救。你心内是不是有一首歌，会当唱出台湾的咸酸苦甜？若想起牵挂的气味，嘴角也正微微，那就是咱台湾。我来唱这条为台湾头写到台湾尾上界有滋味的歌曲，用音乐甲美食的感动，做伙来体验咱的城、咱的市、咱台湾的美。